年 Pokemon Go 推出時的熱潮相信大家都記得啊。但任天堂最近推出的 Mario Kart Tour 就更加犀利啊！在推出的第一日就已經打破了 Pokemon Go 的首日下載記錄，等我都即刻 download 嚟玩玩先。手機版的 Mario Kart Tour 其實是第一款 Mario 賽車的手遊，它的玩法就跟原本的貓寶賽車遊戲是一樣的，有經典的角色和賽道登場，在比賽中亦可以放道具去阻住你的對手。但是手機入面的車就不設油門，它的車會自動不斷地踩油向前行，都很少會好像 Switch 版那樣跌落山或者被其他的障礙物阻住你向前行。換言之即是單手都玩到，操控來講就非常容易了，但是對於剛剛上手的玩家想要漂移甩尾轉彎來講就會比較困難。基本上是一个免费游戏，大家可以无限任玩，只要你不断地挑战并且拿到金币就可以打开更加高难度的杯赛赛道。但是如果你想继续玩下去的话，就可能要去货金买石抽蛋或者直接在店铺里面买车和滑翔伞了。